2018年的6月底，苏格兰波特岛迎来了夏天的第一缕阳光，海风吹过了小镇，罗瑟山带来海水的鲜味和远处松林的清香。6岁的阿莱莎·麦克芬尔坐在他爷爷的车里，兴奋地看着窗外一闪而过的风景。他有一头金色的卷发，眼睛像蓝宝石一样明亮，笑起来脸上会有2个小酒窝。他穿着一条粉色的连衣裙，手里抱着一个毛绒小熊，那是他最喜欢的玩具，叫做贝贝。阿莱莎来自贝拉纳克郡的阿尔德里，他和妈妈乔治娜住在一起。他的父亲在他3个月大的时候就分开了，爸爸罗伯特搬到了普特岛和他的父母以及17岁的女友托尼住在一起。阿莱莎每隔1个周末就会来岛上看望爸爸和爷爷奶奶。这是他暑假的第1周，计划在这里待上3周。他最喜欢爷爷家里的阁楼房间，墙上贴满了他画的画，窗台上摆着一盆小小的向日葵。6月28，他刚到岛上，奶奶安吉拉还带着他去海边捡贝壳。阿莱莎光着脚丫踩在沙滩上，笑声清脆的像风铃。7月1日，阿莱莎和往常一样早早起了床。奶奶在她的 DVD 机里放了一张小猪佩奇的光盘。阿莱莎最喜欢看佩奇和乔治一起玩泥马的片段。她抱着贝贝，很快就睡着了。11点时，奶奶轻轻推开房门，看到他睡得正香，嘴角还带着一丝笑意。房间里很安静，只有窗外海浪的声音，像一首低沉的摇篮曲。谁也没有想到这一夜会成为阿莱莎生命的终点。与此同时，16岁的亚伦坎贝尔正在岛上的另一头参加一个派对。他住在罗瑟塞的一栋独立别墅里，家里有4间卧室，院子里种满了杜鹃花。亚伦是一个高瘦的少年，金色的头发，脸上总带着一种让人不安的冷漠。他出生在英格兰，15岁，4岁家人搬到波特岛。他的童年并不幸福，母亲珍妮特是个酒鬼，经常和他争吵。父亲克里斯托弗则对他冷漠不关心，他还经常遭受身体和情感上的虐待。这些经历在他的心里种下了扭曲的种子。亚伦在学校里是个受欢迎的孩子，他喜欢在社交媒体上发布视频，炫耀自己跳墙或者做一些危险的动作的样子。但他的朋友们都知道他的情绪很不稳定，经常会突然发脾气，或者说出一些让人毛骨悚然的话。7月1日晚上，他在家里举办了一个派对，庆祝考试结束。他喝了半瓶红酒，眼神变得迷离，
队结束后，他告诉一个朋友，他感觉很想自杀，然后拿着一把厨房的刀离开了家。时间是凌晨1点54分。亚伦的目标是去罗伯特·麦克菲尔的家偷大麻。罗伯特是阿莱莎的爸爸，亚伦之前从那里买过几次大麻，但最近因为10英镑的债务，两人闹翻了。那天晚上，罗伯特没有回复亚伦的短信，亚伦决定自己去拿。他知道罗伯特家的大门从来不锁，门外还放着一把备用钥匙。他轻车熟路地走过安静的街道，路灯昏黄的光洒在他的身上，他的影子在地面上拉出了诡异的形状。凌晨2点，亚伦悄悄推开了罗伯特家的大门。屋子里很安静，只有客厅里传来罗伯特轻微的鼾声。罗伯特、托尼和阿莱莎的爷爷奶奶都在熟睡，没有人察觉到这个不速之客。亚伦原本打算直奔罗伯特的房间找大麻，可当他经过阁楼房间时，他停下了脚步。门半开着，月光透过窗户洒在阿莱莎的床上，她小小的身体蜷缩在被子里，金色的头发散落在枕头上，像个睡着的天使。亚伦后来在心理评估中坦白，那一刻他的脑海里所有的计划都变了。他走进房间，站在阿莱莎的床边，低头看着她熟睡的脸。他说：“我一看到她，就只想杀了她。”他轻轻掀开被子，把阿莱莎抱起来。阿莱莎被惊醒了，她揉着眼睛，迷迷糊糊地问：“我们去哪儿？”亚伦用一种诡异的温柔语气回答：“我是你爸爸的朋友，我带你回家。”他甚至脱下自己的外套披在阿莱莎身上，因为他觉得冷。亚伦抱着阿莱莎走出了房间。监控录像后来拍到他穿过街道，走向岛上一个废弃的酒店遗址——卡尔斯水疗酒店。那个地方早就荒废了，酒店的墙壁已经坍塌，周围长满了杂草和荆棘，像是被时间遗忘的废墟。亚伦把阿莱莎带到了一片树林的深处，月光几乎照不进来，只有树枝间传来的风声，像是在地狱。在那里，亚伦的恶魔本性彻底的暴露，他对阿莱莎实施了性侵，然后用双手用力压住她的脸和脖子，直到她停止呼吸。法医后来在检视报告中写道，阿莱莎身上有117处伤痕，有些伤是她活着时被施加的，堪称灾难性。她的身体被赤裸地丢弃在树林里，旁边散落着几片枯叶，像是在为她盖上一层薄薄的毯子。7月2日早上6点23分，奶奶艾吉拉起床后发现阿莱莎不见了，她的床空荡荡的，贝贝
掉在地上。DVD 还在循环播放小猪佩奇的片头曲。安吉拉慌了，她叫醒了罗伯特和托尼，四处寻找，可房子里没有阿莱莎的影子。她的自行车还停在院子里，她不可能自己跑出去。安吉拉在网上发布了一条求助信息，写道：“我的孙女不见了，请大家帮忙找找她。”消息很快传遍了岛上，几十个岛民自发加入了搜寻。普特岛是个小地方，人口不到7000人，这里一直被认为是苏格兰最安全的地方之一。岛民们习惯不锁门，孩子们可以在街上自由地玩耍。可阿莱莎的失踪打破了这种平静，警方迅速介入，调动了所有的资源，警用直升机在岛上空盘旋，警犬在街道上嗅探，警察挨家挨户地敲门询问，熟悉警示。哈扎尔·亨德伦说：“我们动用了全苏格兰警方的每一份资源。”这是一场重大的调查。早上8点54分，一个路人在卡尔斯酒店的椅子的树林里发现了阿莱莎的尸体。她赤裸地躺在地上，身上满是伤痕，脸上的表情定格在恐惧中。发现她的人是一个晨跑的岛民。他后来告诉警方，他看到那一幕时，双腿发软，直接瘫坐在地上。阿莱莎的家人接到消息时，罗伯特抱着头痛哭，托尼尖叫着昏了过去，安吉拉则呆呆地站在原地，嘴里喃喃地道：“我的宝贝儿，我的宝贝儿。”警方很快锁定了嫌疑人亚伦·凯贝尔。他的母亲珍妮特在警方发出求助信息后，查看了自家门口的监控录像，发现亚伦在凌晨1点54分和3点多2次进出家门，时间正好与阿莱莎失踪的时间吻合。珍妮特起初不相信自己的儿子会做出这种事，但他还是把录像交给了警方。他后来回忆说：“我看到他回来时，衣服上全是泥。我问他去哪了，他说只是散步。”监控录像、DNA 证据和亚伦衣服上的纤维成了铁证。警方在阿莱莎的尸体上找到了亚伦的 DNA， 概率的1/11，绝对不可能是别人。亚伦的衣服上还沾着阿莱莎的血迹和树林的泥土。7月5日，亚伦被警方逮捕，罪名是绑架、强奸和谋杀。他被带到了警局时，脸上没有一丝的慌乱，甚至还带着一种诡异的平静。在审讯中，亚伦起初否认了一切，他声称自己从来没有见过阿莱莎，甚至试图把罪名推到托尼身上，说他因为嫉妒杀了阿莱莎，还栽赃了他的 DNA。 警方根本不相信他的说辞，证据太确凿了。亚伦的谎言在法庭上被一一拆穿，
陪审团只用了3个小时，就一致裁定他有罪。2019年2月11日，亚伦的审判在格拉斯哥高等法院开始。庭审持续了9天，亚伦的表现让所有人都感到毛骨悚然。他在法庭上开始面无表情，甚至听到阿莱莎的试音时还露出了一丝的笑意。法官马修斯兄爵后来回忆，我从未见过如此冷血的人，他没有一丝的悔意。在审判结束后，亚伦接受了心理的评估，他终于坦白了一切。他告诉心理医生，在过去的1年里，他一直幻想着做一些极端的事，包括强奸和谋杀。他说，当他看到阿莱莎睡在床上时，他觉得这是一个机会。他描述了作案的过程，语气平静，像在讲一个故事。他醒了，问我去哪儿，我说带他回家。他觉得冷，我就把外套给他。他还说杀了阿莱莎后，他感到非常的满足，甚至在接下来的几天里，他觉得自己有点好笑，因为警方还没有抓到他。亚伦还透露，他在庭审期间费了好大劲才忍住不笑。他说，我得把嘴紧闭，不然我会笑出声。他的冷漠和傲慢让法庭上的每个人都感到愤怒。阿莱莎的妈妈乔治娜在旁听席上听到这些话时，情绪崩溃。她冲着亚伦大喊，你这个恶心的老鼠！其他的家属也忍不住咒骂他，称他为恶魔和野兽。2019年3月21日，亚伦被判终身监禁，最少服刑27年。法官马修斯勋爵在判决书中写道，这是我近年来见过的最令人发指的罪行。阿莱莎被侵犯，被杀害，你的行为冷血、残忍，毫无悔意。你是一个冷酷、狡猾、危险的人。法官还警告亚伦，他可能永远无法被释放，因为他的心理状态和行为表明他对社会是一个巨大的威胁。然而，亚伦的刑期并没有维持太久。2019年8月，他的律师布莱麦康纳基提出了上诉，认为27年的最低刑期对于一个16岁的少年来说过于严厉。9月4日，3名法官托里安夫人、门基斯勋爵和德拉蒙杨勋爵裁定，考虑到亚伦的年龄，刑期应减到24年。这意味着亚伦在2042年40岁的时候就可以申请假释。这一决定引发了巨大的争议。阿莱莎的叔叔卡勒姆·约翰·麦克菲尔在社交媒体上愤怒地写道，我们的司法系统失败了吗？他们应该被当作成年人审判，他不配得到任何减刑。乔治娜也对判决表示强烈不满。他说，他成功玩弄了系统，我担心他出来后会再次伤害
其他的孩子。苏格兰保守党发言人利亚姆·科尔称这一裁决无耻，认为亚伦是苏格兰最恶劣的犯罪之一，不应该被减刑。阿莱莎的死给波特岛留下了永久的伤痕，这个曾经被认为是安全天堂的小岛再也回不到从前。岛民们开始锁门，孩子们不再被允许独自出门，社区的信任被彻底的摧毁。阿莱莎的家人更是陷入了无尽的悲痛。罗伯特说，失去女儿后，日常生活变得几乎不可能。他每天都会梦到阿莱莎的笑脸。乔治娜则成立了一个名为阿莱莎的微笑慈善组织，帮助其他有困难的家庭用这种方式纪念女儿。2019年6月29日，阿莱莎的家人在阿尔德里举办了一场纪念活动，主题是快乐的一天。他们希望用这种方式记住阿莱莎的笑容，而不是她的悲剧。那天公园里充满了气球和笑声，孩子们在草地上跑来跑去，空气中弥漫着棉花糖的甜味。乔治娜站在人群中，手里拿着一张阿莱莎的照片，低声说：“宝贝儿，你永远在我们的心里。”阿莱莎·麦克尔菲的故事像一颗坠落的星星，短暂却刺痛了无数人的心。他本应该在波特岛的夏天里奔跑，捡贝壳、画画、吃爷爷的巧克力蛋糕，可他的生命在6岁时戛然而止，被一个冷血的少年夺走。亚伦·卡尔贝的罪行不仅摧毁了一个家庭，也让整个社会陷入了对人性黑暗面的审视。他的冷漠和残忍让人们不禁问：一个16岁的少年怎能如此恶毒？如今，亚伦被关在博尔蒙特青少年犯罪机构。他将23岁时被转移到成人监狱。他的未来充满了未知，但阿莱莎的家人和许多人都在祈祷他永远不要再踏入社会。阿莱莎的笑脸永远定格在了6岁。他的故事提醒我们，世界上有光明，也有黑暗，而我们能做的是用爱和正义去守护那些最纯真的灵魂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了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视频，记得订阅、关注我。祝你晚安，拜拜。